明洪武31年的5月，于谦出生于浙江杭州的钱塘县。这个少年自小便敬佩文天祥的气节，他将文天祥的画像悬于座位之侧，叩拜如神明。在多年的刻苦攻读后，24岁的于谦考中进士，踏入大明帝国的朝堂。 5年后，于谦跟随朱瞻基平定了汉王朱高煦的叛乱。朱瞻基在位的10年，于谦官职一路提升。他在地方上兴办革新，做了许多善待百姓的好事。宣德10年的正月，年轻的宣德皇帝朱瞻基英年早逝，享年38岁。千里马失去了自己的伯乐，于谦陷入了极大的悲伤中。 宣德皇帝走后，大明帝国进入了正统年。因为入京觐见不向权臣王振送礼，于谦遭到诬陷下狱。在两省百姓、官吏乃至藩王的力保下，他才得以被释放出狱。此后数年，他继续在各地竭心尽力地安抚流民，兴除积弊。正统13年。 51岁的于谦终于回到了离别多年的京城，他回来的第二年，也先大举进犯边境。正统皇帝朱祁镇决定御驾亲征，于谦极力劝谏，但朱祁镇并未听取于谦的劝阻。这个少年天子的军队指挥混乱，主动出击后又突然班师，在瓦剌军队的夹击下，大明朝的皇帝成为了俘虏，天下震动。 史称土木之变。随后，瓦剌大军抵近北京，局势危急。这一年的9月，于谦等人拥立了朱祁钰为新帝，他力排南迁之役，坚持抗战。在朱祁钰的支持下，于谦采用坚壁清野的办法进行了北京保卫战，守护了困境中的明王朝。这一年的于谦52岁。 已经进入人生暮年的他，将再次经历一场未知的风波。次年，朱祁钰改元景泰。这一年的8月，被俘虏1年之久的朱祁镇踏上了回乡之路。回京之后，这位昔日的皇帝被幽禁于南宫。景泰年间，在朱祁钰的支持下，这位瘦马单衣的于少保。 敢于为民请命，严惩作奸犯科的权贵，做了不少为国为民的好事。然而，历史总是充满了遗憾。景泰8年，朱祁钰突然病入膏肓，这位与于谦一同保卫北京的悲剧皇帝也迎来了人生的终局。这年正月的一个深夜，朱祁镇在孙太后的支持下成功复辟，史称夺门之变。 在朱祁镇复辟当日，于谦被逮捕下狱。60岁的于谦被押往崇文门外，就在这座他曾拼死保卫的城池前，得到了他最后的结局——斩立决。 生于余庆之家，少年勤奋苦读，24岁考中进士，29岁出战锋芒，52岁保卫北京，60岁含冤遇害。于谦走完了自己清正刚直的一生，西湖有幸埋葬这位英雄的钟鼓。时至今日，英魂的光辉依旧照耀着国人的日月。